一款好吃的咖喱会让你把盘子都舔得干干净净，一般很难买到味道浓郁而且有层次的咖喱酱。在自制咖喱酱的食材中，比较重要的还是咖喱粉，当然最好的选择就是日本的 SB 咖喱粉。嚯嚯，这种自己做的山寨咖喱粉其实也不错啊，把炒过的咖喱粉放到烤箱里烘烤后，味道会更加浓郁。趁烤咖喱的时候来炒洋葱，勤勤恳恳炒了30分钟，也抵不过最后一分钟瞬间变黑的失误。把屏幕上的水果打成泥倒入锅内，这个时候咖喱粉也差不多烤好了，再加点牛高汤捣成糊状。如果你不想吃到疙瘩块的话，那你就勤勤恳恳地用滤网过滤一下。最后开始调味，加入孜然粉、黑巧克力、盐。第一道料理，旋风蛋包饭。先炒个米饭，再加点吃薯条时用的番茄酱。一个旋风蛋需要用2到3个鸡蛋，哎，旋风蛋好难做，我浪费了十几个鸡蛋吧。最后淋上咖喱酱，然后再撒一点拌饭碎。柔软的蛋皮包裹着酸甜的米饭，和浓郁的咖喱酱配在一起，哪个熊孩子不爱呢？第二道料理，椒盐排条咖喱饭。我也不指望你能学会咖喱酱，那来试一下椒盐排条吧。这道椒盐排条绝对秒杀90%的对手。椒盐排条的秘诀在于，大排肉需要先用小苏打打嫩，再加上屏幕上的腌料腌制1小时以上，然后再放油锅炸一遍即可。接下来先用洋葱和青椒爆香，加入排条后随意翻炒下，最后撒上椒盐就可以出锅了。咖喱酱的话可以配合任意你喜欢的蔬菜，蔬菜炒熟后加上几勺咖喱酱，冷藏一晚后的咖喱酱会变得很稠，所以我们加了一点清水。有人喜欢先吃饭，有人喜欢先吃酱，又有人担心前面满口酱料而后面空口白饭，所以他们喜欢把酱汁和米饭拌均匀才吃。第三道料理，炸牛排咖喱饭。有人像我一样看抖音买了很多牛排吗？吃腻了煎牛排，那就试一下炸牛排吧。牛排去掉筋膜后先腌制15分钟，如果家里有吃不完的吐司，那么就可以拿来做面包粉。牛排四周裹上一层玉米淀粉后再裹一层水，最后再裹上一层面包粉，油温160度左右下牛排。像这么厚的牛排大概炸1分多钟就得捞上来，那些喜欢吃全熟的保守派，可以炸到2分钟左右。看到没，炸1分多钟的牛排外酥内软。最后撒点香芹粉，一道炸牛排咖喱饭就完成了。第四道料理，芝士培根咖喱焗饭。这是一碗你吃了以后胸口直冒汗的饭，一层米饭，一层咖喱酱，再少许炒熟的培根，最后再盖上一层马苏里拉芝士。刚刚出炉的焗饭，芝士还在呲呲冒着泡泡，用勺子挖上一勺，浓浓的奶香与培根的烟熏混搭，每一粒米饭都包裹着咖喱的酱汁。哦，我已经吃了4天的咖喱了。你最 pick 哪一道料理呢？我在评论区等着你告诉我哦。